今天的认真系列也是想去说一下我对于相扑和传统的选择。本来开始的时候是5-5分，目前的话，其实我还是感觉到应当更多的去考虑一下我自己心里最想要的那一种硬拉训练。跟在国外有过经历的一些爱好者，他们会更多的表述，传统硬拉更多的是为了更帅、更加的有魄力、更加的有挑战性。硬拉并不是说你不能够长期的练，相扑硬拉你可以更多的去做主哦，然后传统更多的注重于你的动作质量，这样的话会减少你在硬拉过程中产生的疲劳。整个热身也是一样的，就是不断的去用小的重量，然后往上拉，但最终去摸260的时候，胃离地的情况，我其实也是能够预测到，因为当时我去摸杠踩地板的时候，我感觉没有任何蹬地感了，然后确实对于这个重量，我的目前腿力还并没有能够上升到驾驭260公斤的重量，但这个是属于辅助性训练。所以我没有特别多的一些辅助训练，而我更多的是看似大家都认为的主项训练，来帮助我的一些非常适合我自己的技术特点动作来比赛。